这是马场超跑 XX 项目的第一台可以合法上路的超级跑车，而使用4200片积木零件打造出的这台长60厘米、比例为精确1:8的超旗舰级乐高 MOC 作品，也是对原型车做到了全功能还原。前后独立悬架，可独立控制的前后悬架高度调节，含空挡和倒档的8速序列式变速箱，并且加入了限位设计，模拟真车的换挡拨片联动，领航员动态仪表盘也是数字可视化档位指示器 ，S-Duct 进气道风扇联动，行驶与发动机联动，转向与方向盘联动，车尾闭合式襟翼联动，隐藏式车门锁，前盖开合，引擎盖开合。那除了上面的这些功能设计，在结构架构方面，这款作品还采用了非常清晰的一合体大模块设计，这就是由积木老亮原创设计的超跑02号车。除了厚4厘米、重2.5公斤的非常详细的拼搭手册，这款作品的高成熟度还体现在整车的结构牢固度方面。虽然是大型科技组作品，但它甚至可以应对一定高度的跌落，而几乎不用担心任何位置的零件脱落。除此之外，这款量产作品还为玩家提供了非常多的自定义选择，包括2种前悬架升降行程、2种转向幅度、标准、丝滑以及澎湃，共3种可选的发动机联动速度模式。3种仪表盘界面自定义，3种安全带颜色，2种可选的车身主体色，4种元素配色，4种内饰配色，3种刹车卡钳，以及2种可选的轮毂样式。而且玩家甚至还可以通过小程序和真车预定一样，对各项配置进行所见即所得的定制选择。那么最终实际表现到底怎么样？让我们通过本期深度评测来做一下详细的了解。在包装方面，专门定制的物流纸箱总重量达到了7.8公斤，里面装了2个彩盒，其中轮胎轮毂是单独的一个彩盒。主体彩盒采用了专门定制的防伪封条，一旦开封就无法2次销售，所以可以通过这个封条来判断彩盒有没有曾经被打开过。彩盒设计比较简单，两面分别是白车和红车的成品渲染图，右下角标注了1:8的模型比例、14岁以上的年龄定位以及4200片的作品零件数。不过作为首发特点版，套装里面还额外赠送了200多片零件，总零件数实际是接近4500片，这里属于是反向虚标了。在侧面，除了对 XX 原型车进行介绍以外，另一面则是成品尺寸以及本作品使用金砖零件的相关信息。开盖被设计在彩盒的顶面，打开后的内盖这里可以非常清晰地看到车子的核心联动结构，里面一共有4个零件分盒，以及单独的一个手册封套盒。所有的零件一共被分成了50个零件分包，10个大步骤。那50个分包里面呢，其中有一个是2.0零件备用包，另外还有一个是齿轮优化包。额外赠送的200多片零件，其中包括除了外观主体色和轮毂以外的所有可以自定义的项目的所有的零件，比如橙、蓝、黄、黑4种可以自定义的元素配色，所有的这些零件呢，在套装内都是有的，所以玩家可以在拼搭的过程中选择自己喜欢的配色方案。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在零件分包方面，这款套装也是把所有的外观主体色零件进行了单独的分包。这意味着，如果我们要对外观色进行比如喷漆、电镀等改色定制的话，会非常的方便。再看这盒拼搭手册，总厚度超过了4厘米，重量也是接近2.5公斤，拿在手上会有一种抱着一块砖头的感觉。在厚度和分量方面，在目前所有的量产1:8超旗舰跑车里，应该是没有更厚更重的了。手册开篇做了33页的开篇彩图，对 XX 原型车的各项数据和设计细节进行了比较详细的介绍，同时还包括一些设计师的设计理念等方面的内容。手册第2册的末尾则是提供了零件表，另外还有12页的篇末彩图，以及作者还挑了12款经典的乐高套装给玩家做了介绍和推荐。在手册内页，除了可以感受到的非常细致的分布设计、非常宽松透气的图示排版以外，还可以看到和一般常见套装的最大区别在于，手册中还加入了大量的知识性图文内容，比如在拼完变速箱以后，会对乐高变速箱的工作原理进行介绍；在拼完悬架升降结构以后，则是对其中出现的涡杆的应用进行了拓展讲解；而拼完动态仪表盘以后，则又对乐高齿轮的应用进行了大篇幅的介绍。
而在外观搭建部分，还有很多外观角度的创建方法的图示展示。拼完以后，不光知道它能联动，而且可以知道它为什么可以这样联动。针对这些内容，手册中也加入了相关的目录，作为工具书查阅起来也是会比较方便。另外，针对一些关键步骤，手册除了提供清晰的提示和示范图示以外，甚至还提供了二维码帮助视频，所以即便是新手玩家也不会遇到什么问题。轮旋钮，我们会看到贴纸也就会像这样不断的被卷入滚轮了。然后看一下贴纸，整个车子一共有3个地方需要粘贴，每个地方呢也都提供了3种不同的贴纸图案。一方面可以自己去选择喜欢的样式，另一方面呢也可以留作备用。值得一提的是，这张贴纸所使用的材料和工艺可以支持上百次的反复撕贴，也就是说，如果贴错了、贴歪了，那撕下来重新贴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这里也可以看到，经过我们的实际测试，超过100次的反复撕贴以后，贴纸粘性没有明显减弱，基本不脱胶，并且贴纸表面也没有可见的褶皱或者变形。除了贴纸以外，4个轮眉以及展示名牌则是使用了印刷件，2种轮毂样式也是分别采用了电镀以及滚喷加印刷2种不同的后加工工艺。好啦，看完了基本情况，那么接下来我们就一边拼搭一边看一下内部设计。第一大步骤是搭建8档序列式变速箱模块，其中第51步需要按照图示说明注意2个换挡凸轮的角度。手册中除了特别提醒以及多视角检查图以外，也加入了对应的帮助视频。头视角为例，左侧换挡凸轮的下方凸起朝左，而右侧换挡凸轮的下方凸起朝向镜头方向。第76步，这里可以看到档位限位的相关结构，同样也是一个关键步骤。除了正确和错误的示范图，帮助视频呢也没有落下。大家在镜头画面里看到的这样。同时也可以看到，作者在这里只使用了1枚零件，便实现了档位限位的联动效果，也就是说，并不会出现8档跳1档，或者1档跳8档的这种情况。这里我们可以通过 3D 模型来看一下变速箱的运行原理。可以看到，整个变速箱由 A、B 2个变速箱组成。发动机动力经过动力输入轴进入变速箱以后，先进入变速箱 A， 然后经过4枚齿轮，再进入变速箱 B， 最后从变速箱 B 出来，最终到达变速箱的动力输出轴。那无论如何换挡，这4个模块之间的整体动力传输路径是不变的。接下来可以看到，变速箱 A 和变速箱 B 各设有1枚换挡凸轮。手动换挡动力进入变速箱后，每操作1次换挡，则驱动变速箱 B 的换挡凸轮旋转90度，也就是完成1次对变速箱 B 的换挡操作。进一步的，手动换挡动力通过一组4:4的齿轮组以及一组球头杆，与变速箱 A 的换挡凸轮完成动力连接。球头杆装置的作用非常关键，它可以实现变速箱 B 的换挡凸轮每旋转4个90度，则驱动变速箱 A 的换挡凸轮旋转1个90度。也就是说，变速箱 B 有4个档，变速箱 A 有2个档，因此实现4×2共8个档位的组合关系。8个档位的齿轮传动路径以及齿轮比依次是 3.47、2.78、2.08、1.67、1.25、1.0、0.75和0.60。不过最终的整车齿轮比还会涉及到另外2组齿轮。关于发动机的联动速度，手册中提供了3种方案，可以由玩家自己选择。也就是在成品阶段推行车辆的时候呢，我们是想让发动机转得快一点还是慢一点？对应的，手册中也加入了整车齿轮比相关的知识性内容。手册中也对标准模式下的8个档位的整车齿轮比与4款乐高冠套做了一下对比。同时通过对比可以看出，如果采用标准方案，超跑02号车的整体发动机联动速度会比乐高的前3款更快，但比42143呢会慢一些。在完成变速箱模块以后，除了同样加入了多视角检查图，手册中还对整个变速箱模块的各个接口进行了介绍，同时也加入了相关的测试步骤，包括测试所需要的零件呢，套装内也都是有配好的。这里测试下来可以看到，在使用齿轮优化包里的零件的情况下，8个档位的档位切换以及各档位的联动情况呢都是正常的。在完成整个变速箱模块以后，手册中还加入了6页的篇幅，对乐高变速箱的工作原理进行了非常详细的介绍。这里看一下后悬架升降的核心联动结构，其中红色圆盘零件作为连架杆，带动梯形摇杆模块旋转，进而移动避震支点位置。而左右两侧各使用1枚79717大号硬避震，在黄色十字轴发生旋转时，产生悬架升降的联动效果。
进一步的可以看到，黄色十字轴的旋转动力来自左右两侧各一组涡轮涡杆机构。手动动力从车尾方向进来以后，通过4:4的齿轮组驱动涡杆旋转，再由涡杆驱动24齿齿轮旋转，齿轮比也就是24:1，大概旋转8圈就可以完成悬架的升降行程。同时经过测试，在各个悬架高度下，悬架的支撑性都是比较可靠的，而并不需要碳纤维十字轴的加入。再看行驶相关联动结构，动力从预留好的十字轴连接件进入，通过14齿齿轮驱动22齿差速器，然后向左右两侧传输。手册中也是加入了对差速器的详细介绍。完成后悬架模块以后，我们可以看到，除了清晰的大模块设计，两个模块之间的对位拼插只涉及到4点对位，并且是十字轴对轴孔，所以合体会非常简单。同时沿前后方向合体以后，再进行侧向固定，完成后也是非常的牢固。同时我们也可以按照手册的测试步骤图示，或者参考帮助视频，对悬挂驱动桥与变速箱之间的联动做一下测试，然后一边旋转一边观察两侧后轮悬挂驱动桥的旋转状态。紧接着完成的中央扶手箱模块，也就是 DNR 模块，同样也是前后合体，再侧向固定。仪表盘部分，套装内提供了3种不同的屏显样式，可以供玩家自己选择。手动换挡相关结构也是一个独立的模块，可以看到换挡动力从上方下来以后，通过4枚4齿齿轮驱动1枚24齿齿轮旋转，并由上面安装的橙色圆柱形零件驱动换挡拨片前后运动。同时，内部的皮筋加持结构通过对橙色圆环的加持，又实现了整个系统90度自动回正的联动效果。进一步的，手动换挡动力在第2枚4齿齿轮这里发生分流，通过另外2枚4齿齿轮将换挡动力向车尾方向传输，也就是通向变速箱的换挡动力接口。动态仪表盘也是一个独立的模块，同时预留好了4齿齿轮作为和换挡模块之间的动力接口，而其中16:8的齿轮组可以实现手动换挡结构每旋转90度，仪表盘滚轮模块旋转45度的联动效果，而一整圈对应8个45度，也正好是变速箱的8个档位。换挡模块和动态仪表盘模块共同组成了中控台大模块。完成后的相关测试步骤以及贴纸步骤，手册中也是提供了清晰的图示说明以及2维码帮助视频。贴纸不要搞错方向哦。另外，动态仪表盘的屏显贴纸同样也是提供了3种不同的样式。在完成整个中控台模块以后，我们还可以在手册中详细了解乐高齿轮的应用，其中也包括乐高齿轮组合表等工具型的内容。来到前悬架，在转向结构中，作者提供了一个可以供玩家自主选择是否安装的转向限位结构，同时也对转向及方向盘联动的相关结构进行了图示介绍。前悬架升降联动结构同样采用了类似于后悬架的连杆机构，区别在于作为主动件的连架杆模块被设计成了杠杆结构，同时在运动中可以被抵持结构所限制，进而起到控制悬架最大升降行程的联动效果。而抵持结构所需要的零件，套装中也提供了89678和32002两种不同的方案供玩家自行选择，可以实现不同的悬架升降行程。而对应到手册中，除了原理介绍以外，也对2种不同的方案做了比较清晰的讲解。前悬架模块和中控台模块之间只涉及到3点插销对销孔的对位，同时还做了一个合体导轨结构。在合体方式上，同样也是前后合体，再加侧向固定。另外，手册中同样也加入了多视角检查页。车头大模块中的风扇联动结构也是一个独立的小模块，同时也预留好了十字轴动力接口。手册中还对对应的气流冷却智能管理系统进行了简单的介绍。除了标配的元素零件配色，套装中还提供了另外3种配色零件供玩家自己选择，同时在手册中也有清晰的说明。车头下扰流板位置，作者在上下层叶片之间创建了一个大约4度的角度差，也是对原型车的还原。在手册中还可以看到关键搭建方法的图示介绍。关于车头2侧外观面板的角度创建，手册中同样也是通过图示展示了其中的核心搭建方法。在整个车头大模块搭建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在大模块的内部其实也是由一个个小模块组成的，
其中也普遍地使用了先对位拼插再侧向拉住的搭建方式，因此整个大模块搭建好了以后非常牢固。整个车头模块和悬架模块之间只涉及到2点插销对销孔的对位，同时也预留好了动力接口，以及同样也是非常清晰的前后合体外加侧向固定。来到车尾模块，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闭合式襟翼的联动结构，采用了连杆设计，其中利用到了32009拐角位置的长条形销孔，属于不太常见的搭建方式，但恰到好处地实现了襟翼上下升降时的弹性支撑的联动效果。车尾模块也是一个独立的大模块，和后悬架之间只涉及到4点插销对位。在模块上，我们还可以看到这些预插的橙色32054，也是预留给后续车架模块的连接接口。在合体时，还可以看到底部的合体滑道结构设计。沿前后方向轻松合体以后，同样也是做侧向固定。到这里，我们就完成了由多个大模块组成的前后2个主体大模块。沿前后方向合体只涉及到2点插销对销孔的对位。在安装车架以前，我们来做一下详细的测试，包括手动换挡旋钮与换挡拨片、动态仪表盘以及变速箱之间的联动测试、发动机、变速箱、车轮以及车头风扇的各档位联动测试。可以看到，测试下来呢，联动也是比较顺畅的，手动换挡以及动态仪表盘的联动也是正常的。作为关键步骤，手册中也提供了合体相关的标定图示、测试方法以及2维码帮助视频。跑车的前后2个大模块进行合体。在完成测试以后，车架大模块则是从上往下安装。由于基本全部采用了十字轴对销孔的对位方式，所以只需要像这样放下去就可以了。紧接着，同样也是在做一些侧向固定。那么我们就得到了一个像这样的非常坚固的车身主体。接下来我们就完成整个车子的剩余外观模块的搭建。在外观模块搭建的过程中，我们也可以在手册中看到一些关键角度创建方法的图示展示。来到车门模块，这里可以看到隐藏式车门锁的相关设计。首先，设计师在车门内外层外观模块的夹层内做了一个可以通过皮筋弹力自动缩回的锁舌模块。进一步的，在旋转开锁把手的过程中，与把手同轴的41677在旋转时可以对锁舌模块进行抵持，进而将锁舌推出。锁舌模块中的60483的销孔，在推出后可以恰到好处地套入车门内的85940的短棍模块，完成车门上锁。而开锁过程中的手感反馈，则是来自这根微微伸出的十字轴的端部。我们也可以通过调节十字轴端部所露出来的长度，来对开锁手感进行调节。除了基础拼搭图示，手册中还提供了联动原理透视图、手感调节提示以及对应的帮助视频。这样拆下车门的内侧面板模块，然后拔出里面的锁舌模块。完成了所有的外观模块，我们可以看到超跑02号车采用了非常清晰的大模块设计，同时每个模块本身也是非常的牢固。而外观模块和车身主体进行连接，也基本是采用单向合体再加侧向固定的合体方式。同时和车身主体内部的大模块一样，各模块合体时所需要对位的点都只有很少的几个，所以合体起来也是非常的轻松。甚至比如整个后盖大模块在放到车身主体上的时候，在侧向固定以前完全不需要对位，只需要像这样放上去就可以了，并且整个模块的位置和角度已经恰到好处。类似的也包括尾翼模块，同样也是放上去就可以了。还有两侧的后轮眉模块，在合体时也可以看到导轨结构，所以只需要像这样滑进去，然后再做侧向固定就可以了。好啦，那完成所有外观大模块的合体，这辆超跑02号车就完成啦。最终的成品长60厘米，重3.2公斤。这里我们先通过模型对比来看一下外观还原情况。车头前沿的角度，两侧的车灯，下方的进气格栅以及底部的双层叶片，双 S-Duct 通道，前轮眉风道，车门后方的曲线，后轮眉风道，引擎盖，
呈6边形的透明视窗，两侧的百叶窗，固定式尾翼，车尾的贯穿式尾灯，2个排气管，两侧的风道，以及下方的扩散器。另外，打开车门后可以看到运动座椅、中控台仪表盘，还有下方的刹车和油门踏板。打开引擎盖，可以看到里面的发动机以及一些管线细节。那外观呢，基本就是这样的情况。接下来看一下功能表现，首先是可以独立控制的前后悬架升降。前悬架的升降接口在中控台的前面，在标准行程设定的情况下，大概旋转8圈左右就可以完成整个悬架的提升行程。可以看到，伴随旋转动作，悬架对应的高度变化表现非常清晰。同时，在各个高度下，悬架的支撑性都非常不错，回弹手感也很明显。后悬架的升降接口被隐藏在车尾排里面，完成整个升降行程大概也是旋转8圈左右。那测试下来呢，升降表现同样清晰，在各个高度下，悬架支撑性和回弹表现也都没有问题。接下来是转向和方向盘联动，那这里呢涉及转向接口、方向盘和车轮共3点联动。可以看到，无论是通过插入的转向齿轮旋钮，还是通过转动驾驶室内的方向盘，或者是直接转动车轮，那另外2点的联动呢也都是正常的。另外，在做了转向限位设定的情况下，转向角度适中，同时也不会出现异常干涉的问题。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做8速序列式变速箱、发动机联动、车头风扇联动以及领航员动态仪表盘的相关测试。手动换挡接口被隐藏在中控台中间，我们可以在这里插入换挡旋钮，然后把中央扶手箱位置的拨杆向前拨动到前进档。那发动机联动模式设置，白车我们选择的是标准模式，红车选择的是澎湃模式。先看标准模式，同时2辆车呢也都是使用了优化齿轮包里面的零件。经过测试可以看到，在8个档位下，车辆的推行都没有问题，推行丝滑，发动机联动也都比较顺畅，车头风扇联动呢也是同样顺畅。同时在不同档位下也能够感受到联动速度的渐进式变化。下面看一下澎湃模式，测试下来，同样的，在8个档位下推行也没有问题，推行阻力会比标准模式稍微大一点，发动机联动速度和车头风扇联动速度都有一定的加快，同时也是比较顺畅的。可以看到，在2个模式下，各档位联动也都没有问题。此外，通过换挡旋钮操作换挡，在整个测试过程中也都表现顺畅。同时，不断重复换挡操作，经过上百次的连续测试，可以看到可靠性呢也没有问题。方向盘前面的左右换挡拨片也是像真车那样呈现出向后波动的运动状态。对应的副驾驶位的领航员动态仪表盘也会伴随档位切换，实时显示车辆当前所处的档位，以及因为做了档位限位设计，在8档的时候并不能继续切到1档。反之呢，1档也不能直接切到8档。另外，通过拨动中央扶手箱上的拨杆，我们也可以把档位切换到空档或者倒档。接下来是车门锁，向下拨动开关，车门夹层内的锁舌就会伸出，对应的车门也就处于打不开的状态了。反过来向上一拉，对应的也就完成了开门的操作。再看车尾的闭合式金翼联动，开关被设置在车尾底部，操作起来呢也是比较方便的。最后是前后盖开合这2个小功能，测试下来呢也都没有什么问题。那么功能测试就是上面这样的情况。在牢固度方面，几乎所有的外观模块都做到了多点固定。另外，无论是前后抱、左右抱，测试下来都没有任何问题，包括不断震动、以及也可以从车顶把车子拎起来，抓着尾翼把车子给拎起来，也都没有什么问题。
最后是一定高度的自由跌落测试。好啦，那完成了牢固度测试，接下来我们来测试大模块拆解。外观大模块拆解用了17分钟，拆除车架用了7分钟，最后把车身主体全部拆分成大模块用了6分钟。从成品到完成全部大模块的拆分，一共是用了大概31分钟。所以如果万一不小心拼错了一些比较早期的步骤，那只需要单独针对这一个模块进行拆修就可以了，而不至于要把整辆车全部拆完重拼了。那么这款超跑02号车的整体测试情况就是上面这样。接下来讲一下槽点，首先就是标准包里的部分零件存在批次性不良，主要是指18947动力传输环、32269 20支齿轮、94925 16支齿轮这3款零件。虽然厂家在包装内提供了优化版零件可以用以替换，但也暴露了相关零件品控工作所存在的问题。其中18947动力传输环和26287十字轴连接件的配合存在异常阻尼。而正常情况下，18947应当需要在26287的外周顺畅移动。该阻尼的存在可能导致变速箱换挡模块无法90度回正，进而导致换挡异常，包括无法换挡、档位混乱等问题。而32269 20支齿轮在与其他齿轮配合时存在不同程度的卡色问题，进而导致变速箱在工作时可能会出现不同程度的异常阻力，也就是顺畅度呢会受到比较大的影响。94925 16支齿轮则是存在不同程度的十字轴孔偏松的问题，有一些呢只是偏松一点，有一些则是异常偏松，已经装好的十字轴有可能会从齿轮里面滑出来。虽然联动没有问题，但也是非常不好的拼搭体验。针对这几个异常零件，金砖在收到反馈以后，也是给所有的预定玩家补寄了齿轮优化包，后面的现货呢也都做了标配。我们评测中的2辆车子也都是使用了齿轮优化包的版本。另外，套装内的部分十字轴，尤其是几根比较长的十字轴，也存在偏紧的问题。除此之外，手册中也存在几处小 bug， 比如第112步这个测试步骤的箭头画错位置，第845步漏了一个步骤等几个地方。好啦，那以上就是本期评测的全部情况，咱们下期见，拜拜。